周赶了69伏穿戴甲，谁能信啊？冬天肯吃苦，开春猛如虎啊！放以前我自己都不敢信呐、啊。先通过一下好友呐。今天赶工最后一天，换个垫子，干干净净做事也舒服呀。选甲片，免克磨甲片就不用打磨了。第一幅，这款是长梯形珍珠西太后。弄喷枪要戴好口罩，搞了个新风口罩。喷胶这种挂杯状态就可以喽，这样都很好看呐。BBG 的一指灯颜值不错，珍珠西太后就好了，这次就是鸳鸯款的喽，辣妹必备呢。第二幅，涂鸦之前擦氟胶哟，假托罢工了。新的一年不准 emo。 乱涂乱画款就好了，希望我的课妹带上天天开心呐。吃个冒菜继续搞。第三幅，拉个双眼皮，画个外星人，飞天小女警就好咯，可可爱爱，活力满满呐、啊！今天的三幅来看看，这段时间做的单子熬了好几个大夜呐、啊，终于快递停运前弄完了。虽然累，但是能挣钱，哇哈哈！打完包一片狼藉，去发货喽！你们的新年战甲长啥样呀？